它是全网最懂事的马犬，不仅每天都会帮主人分担农活，而且特别心疼家里人。当然，指挥男主倒车也是一把好手。得到男主的命令，狗狗立马做出反应。眼看车即将撞树，狗狗通过吼叫来告诉男主停车。就是这么一只通灵性的马犬，很多网友都说简直成精了。当主人干活很辛苦，喝完最后一口水，然后在河沟里直接饮用，马犬立马伸出爪子阻止。狗狗知道这里的水不干净，喝了对主人不好，于是扭头就往家里跑。虽然路程有点远，可为了主人身体健康，马犬做到了很多人不愿做的事。二话不说，叼着水就往主人身边赶。当再次出现在主人面前，女主真的很感动。你就像风走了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。一个小小的举动温暖了主人的心。然而，这样的事在这只马犬身上经常看到。主人站在外面吃饭，狗狗考虑到主人会很累，于是就从家里叼来一张凳子。很多网友都说这只狗简直就是天使，这辈子是来报恩的。当主人要奖励它肉吃时，狗狗却怎么也不张嘴，还支支吾吾让主人先吃饱。直到主人说吃饱了，狗狗又跑进房间拿上自己的碗。其实狗狗早就饿了，只是不忍心看着主人吃不饱，它宁愿吃剩饭也绝不会抢主人碗里的。吃饭前还知道作揖感谢主人，这样的狗狗真的太懂事了。一开始女子只是单纯养一只狗，可养着养着发现多了一个家人。马犬的乖巧懂事感动了全家人。奶奶说别人拿10头猪也不会换。每次奶奶要出去放牛，狗狗担心奶奶行动不便，它想帮这个家分担一些家务，于是主动上前咬住绳索。奶奶交代它别让牛吃了别人庄稼，狗狗立马心领神会，只要牛有吃庄稼的意图，狗狗会立刻拉回来。甚至有些地方庄稼很多，狗狗就会拉着牛换一个地方吃。对于一只这么懂事的狗，奶奶也很放心将牛交给它看。有时候天空突然电闪雷鸣，狗狗会立马咬上雨伞，飞奔向还在地里干农活的主人而去。虽然农村的生活很枯燥，但每天有一只神犬作伴，主人嘴角总是洋溢着笑容。因为狗狗不仅会干人事，还特别有眼力劲。主人在地里摘花生，狗狗立马从家里叼来凳子，还让主人坐着休息，自己主动来帮忙。熟练的动作一看就经常干农活。而且小家伙特别懂得心疼人，主人吃不完的零食想全部奖励给他。然而狗狗却阻止了主人的行为，从屋里拿出来碗装上所有零食后，扭头将东西给了比自己小的狗子。狗狗其实什么都懂，只是不会说话而已，并且它会做的东西，有些人还不一定会。